如何用歌声表达对爸爸的爱。本土一哥蔡佳麟，黑色旋风郭婷筠，使出浑身解数，放一大合拼。阿爸，感谢你教养我这大，我会好好友好你，甲你做伴。如今爸爸心像山，日头晒斜也孤单，想要甲伊来作伴，谁知离阮千里外。我想对决究竟谁能略胜一筹？精彩内容请锁定周六晚上8点《明日之星 Superstar》。